晚上好，大家，阿明日记又来了啊！讲述阿明，阿明屌丝在美国的每一天的这个状态和动态和心态啊！阿明屌丝啊，已经被中国人开除了很多回啊！你这么不喜欢中国，你滚啊！然后我就滚了，是吧？这个崇洋媚外啊！老喜欢国外啊，这讲国外好啊，走一个天朝啊，又一个这个，我以前用微信里面写天朝啊，还不是那个天，是上面一个王，下面一个八啊，王八，那个搜狗那个拼音输入法，我一打天朝，它就会弹出一个王八朝哈。我那个亲戚长辈说，阿明，你不要老是这样的啊，左一个天朝，右个天朝啊，你这个你要爱国啊。啊，然后说到这个毛泽东啊，我就这个腊肉啊，我就说毛泽东腊肉啊，老毛怎么样？他说，哎，你要尊重毛主席啊，毛主席是神呐、啊。好了，不扯了哈，国内那些事情想起来都觉得蛋疼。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啊？今天我觉得。今天做事情啊，好奇怪啊！我觉得师傅们不知道突然对我的态度有点，不是师傅们啊，就是我之前一直跟着那个师傅，他好像对我有点不耐烦，是不耐烦还是赌我的气还是怎么样啊？他是看着我不跟着他了啊，不听他使唤了，因为我很积极的去主去找去去去去找事做啊，搞得师傅想喊我，哎，我去哪了？我不知道去哪了，我自己就铺地板去了啊！我是猜啊，可能是我过于敏感，可能不是事实的。那我猜啊，可能是师傅是想生我的气，可能他心里在想，你这小子会飞了是吧？哎，这不跟着师傅了啊！我心里想，因为我自己去找活干，自己去铺砖啊，不是铺砖。铺地板啊，自己打地脚线啊，自己去搞这个搞那个啊，因为我想动手嘛，所以他现在就是去干这个，就让我去干，他也不指点我啊，他也不怎么样，然后我就自己去摸索啊，因为我当我第一次碰到什么问题的时候，我第一次遇到这个问题嘛，我就想这个怎么弄啊，我就想他们在搞什么呢？搞这么久啊，他就很不耐烦啊，我又不是老手是吧？因为毕竟特别是昨天啊。我铺地板铺到门框上了啊，这个门框啊，两个框啊，造型各种各样的，你地板怎么插进去呢？你这边还要插进去，那边又插到门框里面去，这个怎么做呢？这边还是靠墙的啊，你怎么这个三面都有堵的地方，你怎么把这个板插进去呢？还要切割一个造型出来，所以我在那想啊，是不是就说你在干什么啊？搞这么久啊？呵呵不过无所谓了啊。从更长远、更高格局、更长远的眼光看，这都是小问题啊，这都是小事情，都会随着时间的冲刷而淡去，啥也不是啊。只有每天持之以恒的努力、坚持啊，去学会东西，才是核心的核心啊，才是我的核心竞争力。其他师傅们这个那个都不重要啊，连调味品都算不上。这是关于工作上。另外呢，因为那个土地已经那个 open escrow 了，我已经在网上看到那个广告，就是在那个 Land Watch 啊，就是美国有很多找地的网站，你点进去啊，它就会显示这个地块是 available 啊，available 就是它可以租啊，可以使用，或者说出售中、出租中 available 啊。但是呢，如果你已经进入了交易，它就是变成了 under contract 啊，在合同中表示这个土地已经有人在谈判了。所以我看了一下我那个找的那个土地，哎，它已经变了啊，以前是 available，现在是 under contract，是 contract 还是 contract？应该是 contract 啊，under contract 名词。在合同中，在合同向下啊，在合同下，或者说在谈判中，然后对方要我，那经纪人让我就转这个，
保证金和或者叫定金，或者叫什么 earning 怎么说的？诚意金？怎么说的？我又忘记了。所以呢，我想反复确认一下，这个打过去是不是真的啊？因为说实话，每天的诈骗电话太多了，我担心我又遇到诈骗，所以我特别的请了一天假，明天不上班，我要把这件事情落实搞定啊。然后呢，虽然不上班，我明天依然要早起，第一时间天还没有亮啊，或者说我刚录完这个24小时全球要闻简评啊，吃完早餐，我就要去那块地做最后一次确认。如果那块地确认了，没问题了啊，我心安理得了，我就开始去支付定金。如果最后一次确认发现这个地还有问题啊，好了，我就不支付定金，我就不支付定金。啊，这是关于这个土地的问题，应该也没什么问题啊。那附近的地我都看了好几块了，价格都差不多，地貌地形都差不多。最后一个事情是上午我录视频啊，抱怨了一下我老婆啊，我老婆看了视频了。哈、啊，上午就给我发信息啊，用 Telegram 给我发信息，哇啦哇啦哇啦，讲了一大段啊，我们分开吧啊，你都不尊重我啊，哎，把我说一通啊，好像你很牛逼啊，我是个傻逼一样的啊，怎么，搞得我突然心情被他这么一搞，搅到天翻地覆的啊，我在那里割那个地板呢，我因为这个美国的这个卷尺啊，它里面是英寸啊。中国的卷尺是厘米，对吧？分米、米，这边卷尺打开是英寸，寸，一寸和一寸之间，它不是十进制的，不是啊，不是，它不是十格，它是二分之一、四分之一、八分之一这样子的啊，二进制啊，所以我一拉这个地板啊，哦，十八寸四分之一啊，我就记住18寸四分之一，一看信息哦，乱套了啊。怎么割也不知道啊，割个羊角，割成了阴角，阴角割成了羊角，整个上午搞得我心烦意乱啊。这边也在考虑这个定金问题，是不是诈骗啊？在想这个事情啊。那边老婆也跟我说要分开，然后呢，师傅们又对我呼来喝去的啊，搞得我今天心情是五味杂陈。在这里我要公开的道歉啊，我也向老婆道歉了啊，这个可能是我。没注意用词啊，人人都有人格尊严啊，人人都有人格尊严。不能这样，你抱怨归抱怨啊，还是不能够伤及到他人的人格尊严啊。分开不要分开啊，在美国基本上你夫妻两个如果分开的话，凶多吉少啊，他不像在中国。尤其是像我这种人啊，我这种人适应性很强啊，适应性很强。我不会让自己长期的处于一种，游离状态啊，我会迅速调整好自己，让它处于一种积极向上的乐观状态，目标清晰的状态。所以呢，一旦我和我老婆分开，我知道我的性格啊，我会填补掉我老婆不在我身边的那种精神上或者说灵魂上的一种残缺，我会找个其他事情来填补它。一填补它以后呢，它就从我的生活里面就剔除掉了啊。那这样的话，对我们的感情是不好的，所以我不想跟他分开啊。怎么样也要在一起啊。我说啊，有事情我们就谈啊，坐下来好好谈啊。如果我有什么不对，我就改啊。我说我一定会改，确实是我不对，我就一定会改啊。如果是关于这块地的问题，我说请你相信我啊。人活着就要。勇敢的追求自己的理想啊，不要让自己的理想退而求其次啊。他说我，你买那块地干嘛？那块地那么远啊！我说什么叫远，什么叫近啊？你以哪里为中心？你以什么来判断远近？以家为判断远近的话，家在哪里？你心就在哪里啊？你这里，你以目前上班的地方，这我现在住的地方来判断那里远近吗？是不是？你什么来判断远近啊？而且那个地方到。这个 Los Angeles 和到 San Diego 都差不多距离，很不错，我觉得很不错啊。然后呢，他也喜欢一些动物啊，他每次看到这些动物，他说动物很可爱啊，什么长颈鹿啊、大猩猩啊，甚至是海豚啊，什么是海狮啊、海豹啊，或者是狗啊，
他就说："哎呀，如果以后有可以养这么动物就好了。"我说："可以啊，你在如果你在这里，你在中国的那种鸽子笼的房子里面，你可以实现这个理想吗？永远都不可能啊！只有买块地，你才能实现这个理想，是不是？而且有山有水，你可以种花，你可以种果树，你可以养小动物，是不是？多好啊！为什么？"他说："哎，我们去买个公寓吧，买公寓房。我这里有个师傅，他就买了一个公寓房啊。"他妈妈买的40多万，就是左边右边有邻居的，楼下可能也有邻居，他住在2楼啊，40多万买一个公寓房，有啥意思而且40多，你这不是我的理想啊，我没有必要从中国跑这来又买个公寓房啊，中国的商品房我把它卖掉，跑这来买公寓房干啥呢？这是干啥呢？啊，不想啊，我想一步登天。其实也不是一步登天啊，其实我的方案比他的方案更省钱啊，40万，我要把我的那个东西建好，40万绰绰有余，可以多出一半来，多出一小半，所以说我还是会坚持我的想法，然后呢，并且付诸我的努力，去一步一步的实现这个理想啊，我梦想中的庄园，我一直在群里面，之前从我到美国，然后考察农场啊，以及我自己去农场干活，受那个罪啊，可以说是受那个罪。我的手指啊，我跟大家讲，我这个食指，到现在为止，多少天了，还是痛的啊。我这个食指这样弯下来啊，我用力，因为你们的食指这样弯下来，这个指腹。可以和这个贴到，是不是？贴到啊！但是我如果紧密、紧紧的贴到我这个关节，这关节啊会痛。现在还算是好了，恢复了一点。最开始的时候，我的指腹和这里不能贴到一块，如果我强行贴，就相当相当痛。就是因为我一直手指是这样拿着刀的，割菜嘛，拿着刀，一天反复是这个动作，拿着刀，所以把这个手指关节损伤了啊。但是现在呢，正在慢慢的恢复，我已经感觉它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但是还是有一点点痛，我估计还要个把月才能全部恢复好。受那个苦啊，去从刚来美国啊，去农场里，一边去也是学习，就像我现在做装修学习一样，学习去观察，就是想实现我的这个一个庄园梦啊。我为什么想实现我庄园梦？我在我之前的视频里面也说过了啊，因为很早我就住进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宿舍楼楼房，在很多人还是住在这个农村的这个平房的时候啊，瓦房的时候啊，走泥巴路的时候，我就率先哈，因为我爸是国企的这个干部啊，住进了楼房，牛逼吧，傻逼一个，所以我对楼房，对钢筋混凝土的楼房一直都很厌恶啊，很讨厌。我喜欢有天有地的房子，我喜欢有院子，门口有果树啊，像我们南方柚子树、橘子树，我觉得那才是生活啊！住在鸽子钢筋混凝土的鸽子笼里面，那不叫生活。所以呢，这个我还是会坚持我的意见啊。不管怎么样啊，一步一步实现啊。他说："那你把它实现，那你把它全部建好要花多长时间啊？"不管花多长时间，一步一步的去实现，过程本身就很快乐啊！不是说我突然瞬间就把一块地买好，房子建好，游泳池啊，什么什么的全部建好，好了，搬进去住，不是这样子的。我就是想体验我从零，从一张白纸开始画画的乐趣，我就是想体验这个乐趣，而不是直接去外面买一幅画来。我不知道我老婆能不能理解这种乐趣啊，亲手建起自己的家，就像你下厨房，亲自把原材料做成一道美食一样的啊，这个过程是很有乐趣的，不是像去餐厅直接去买个饭来吃啊，你亲自把饭做好，这是生活啊，这就是生活。好了，以我对我老婆的了解、性格的了解和判断啊，
只要我不跟他分开，只要我不跟他分开，我们就不会分开。这么久了啊，也这么久了，人无完人啊，人无完人。总体上还可以啊。缺点嘛，人都有缺点，我也有缺点，人人都有缺点啊，所以不要老盯着别人的缺点看啊。如果他还有优点，那就优点、缺点都要看啊。我跟我老婆也是这样讲，我说你有我没有的，你有我身上没有的优点你比如说我有时候太急性子啊，太狂躁，躁动，他就很安详。我有时候像断了线的风筝啊，不知道飞到哪里去了啊。被他拉一拉也好，被他提醒一下我哦，你太狂妄了，你现在已经过头了，你现在好了，有人提醒我还是比较好，不然的话我真的我都飘到哪里去了，我都不知道了。好了，就这样吧，拜拜，加油。